欧洲六边再度来港开 show， 全场嗨爆啊！加拿大著名女歌手 Avril Lavigne 前晚就在亚洲国际博览馆开 show， 一出场就唱 Hello Kitty， 同着住掟满 Hello Kitty 的黑色纱裙迎合翻首歌添。演唱期间仲不时同香港乐迷打招呼，搞到全场嗨爆啊！